位观众朋友午安，欢迎收看中华大学校园新闻 CHU Today， 我是全立文。新闻一开始，联电荣誉董事长薛明智于和中华大学合作青年精准就业计划，破除青年失业魔咒。您想好以后要做什么工作了吗？中华大学开办职场争霸培训，旅美大联盟选手张玉成还现身鼓励，要学生朝着目标别放弃。因为当初就是对未来职涯的准备方向感到有点迷茫，第二天管姐的履历见证教学，就有这个履历见证教学可以让我更有方向去准备我的履历表，让面试官能够一眼看见我的履历表，然后挑选出来，取得这样一个机会。最受用的东西就是大同老师 David 的课程，就是从他的课程可以了解到说人生不设限这个道理，因为他一直提醒我们不要再局限在自己的舒适圈里面，要为自己的人生目标就是设立一个更大更远的一个方向。两天半的课程带领学生了解自己，探索自我，并做好充分的就业准备。每个人都不认识的时候，然后就要我们一起画出一个对齐啊，一起想个对名，这样那个时候印象是最深刻。一开始没有人愿意开口，就是然后当有一个人开口之后，大家就会就是比较敢讲话。我觉得下次可以成为那个第一个开口的人。职场争霸寒假还有一班，让我们一起拼出三高就业力。陈景旺、易烈成，新竹采访报。暌违五年，四中五校再次聚首封城，中华大学师生一出手便夺下五校冠军。大学、中央大学、中原大学、中央警察大学及国防大学理工学院五所学校轮流举办的师中五校联谊赛，建在青竹中华大学竞逐比赛最高荣誉。开幕式中，中华大学校长刘慧琪也将会旗交接给下届主办学校国防大学理工学院。交接会旗，请校长将会旗交接给第42届主办学校国防大学理工学院崔宜波校长。第41届师中五校有19个比赛项目，超过900名师生组队参加。中华队在教职员组桌球赛、学生足球400公尺接力见到5个项目抢下冠军。另外，郑宏宇同学则是获得最佳辨识殊荣。记者温玲、谷新红，新竹采访报道。中华大学全额补助大一学生海外短期留学，就要培养学生全球视野与国际移动力。中华大学推出大一免费海外留学5天4夜，今年11月先由四团出发马来西亚南京、西安及淮安，有学生就表示他看见不一样的世界。我们在文创沙龙的时候，他用西游记来介绍，让我们了解当地的文化，也试着用这个话题跟我们交流。因为他也说了，我们在思想或是历史上就会有很大的不同。淮安团以创新之探索与演练为学习主题，除了走访当地著名景点激发反思之外，还与淮阴工学院的学生进行文创沙龙交流。通过这一次活动的了解，我感觉中华大学的学生就比较活泼，这回答什么也挺大方得体的。其他方面我感觉肯定也是非常优秀。大一免费海外短期留学将陆续开团，敬请锁定最新公告，让我们一起出发看世界。记者侯一金、许玉婷，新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有几件事要提醒大家。2019全校运动会于12月4号、5号登场，一起热血一下吧。社团评鉴与跨域黑客招生说明会在今日下午登场，请同学踊跃参加。感谢您今日的收看，我是全立文，我们下次见。